要，这是差不多四月初三了后才开始的。嗯。啊，伊即卖这就是误差差不多45公分至50公分啦。啊，即卖是出虚火的方地方病，啊，即卖拢土海，即卖拢老人较济啦，啊，要起路较歹起路安尼啦。呀，这是差不多四月初三了后才开始的。啊，伊即卖这就是误差差不多45公分至50公分啦。啊，即卖是出虚火的方地方病，啊，即卖拢土海，即卖拢老人较济啦，啊，要起路较歹起路安尼啦。迄个白笋，迄个哦，较早是甲遐，啊，即卖是伫迄个轮胎两粒的下骹起啊，即卖是变伫下骹。哎，啊，这误差是差不多是40-50公分安尼。嘿，我落只配合伊个站头、甲退头的时间，来再到我都起落啊。对啊，伊讲看环境，看我都先甲阮改善一下我。根据我们渔会总干事的他的报告，哦，现在有时候涨潮和落潮的时候会有1.5公尺的一个高低的差距。那如果说刚好现在地层上升啊，海平面下降，然后渔船哦，有时候就是它的停泊的位置会比以前更低，所以造成这些渔民哈，要上岸的这个非常的高度哈，变成跟以前不一样了，所以就是非常不方便。尤其现在花莲地区的渔民同胞们，他们都是年纪比较大的长辈，要攀爬这个我们这个岸边的这些据说轮胎啊，或者是非常危险的，所以我们是希望能够协助花莲渔会能够建立这个我们可以上下的那种钢制的安全梯，让这些渔民弟兄们渔民的这些工作者能够上下这个渔船都能够比较安全。相对的海巡弟兄还有这个我们岸巡的一些弟兄们他们也是提出他们的需求，也希望能够在花莲港目前的情况下能够加就是设立这种钢制的这种上下梯，来让我们的这些海巡弟兄们上下船比较安全。